东医院又报确诊案例，这回是一名病患和他的陪病家人。同时针对医院的病房的所有的患者，再加上医护同仁，那采取 PCR 都是阴，甚至包括他的家人也采取的都是阴。新北市长侯友宜证实，这名新个案女病患 CT 值22，是因为肺炎很久前就住进一般病房，初采阴，扩大采检转阳。而她的家人 CT 值28，只是17号才有一名护理师按17967也确诊 ，CT 值21.5比较低，有可能是互相传染吗？再进一步的去要求厘清。那相关的有没有其他的接触的基因定序，再来做一个详细比对。据了解，这名护理师不是照顾这名确诊者病房的，也分属不同栋。亚东医院则说，研判应该儿子先染疫，但需要等疫调确认。而有时候是陪病了，就像即便说是在院内，但是因为说可能在院内有便利超商啊，或是等等其他美食街。亚东医院这间病房现在实施只出不进，不过拉警报的还有某电视台一名女主播，因为和北市确诊的亲戚有接触，被框列快筛阴性，还在等 PCR。不过位在林口的公司预防性清消，新北疫情也连环烧。TVBS 吴慧丽综合新北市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